拜登政府自2021年上台以来，已经批准10余轮对台军售，美方还对民进党当局的军事相关政策指指点点，这些都导致台军军费猛涨，明年预算又将创下历史新高。岛内媒体近期还曝光，目前有高达244亿元新台币，约合人民币54亿的所谓军购押金滞留在美国无法取回，这其中有何猫腻？ 台湾地区审计部门最新披露，截至去年年底，台防务部门执行中的对美军购案合约终止准备金，目前仍有244亿元新台币滞留在美国无法取回，比2022年年底增加约126亿新台币。综合多家台媒报道，所谓合约终止准备金，指的是在军购案执行初期或中期，美方要求支付的一笔固定比例的金额。如果合约中途终止，就会拿来支付合约商的损失。一般情况下，这笔钱会按照军购进度用来付款，结案时如有余款会被退回。然而，这只是名义上的说法，实际上台防务部门拿不回多付的钱。据台湾联合新闻网透露，这是历史积累的老毛病。多年来，在军售结案时，美方一般会提出以增加军购项目或派出技术人员驻台等条件来抵扣合约结余款项。实际上，按照有关规定，买卖双方可以采取以银行开出的担保信用状取代合约终止准备金的措施，但有关银行必须先取得美方发放的执照，而目前没有任何一家台湾地区的银行获得了美方的相关执照。台当局2022年曾要求美方加速发放执照，但效果为零，且美方的答复显然是踢皮球。美方宣称，因涉及政策调整且需考虑美方权益及各军购方一致性，需交由美国国务院、财政部以及外部法务单位评估，因此无法提供确切完成日期。多家台媒直指，这等于给了台防务部门索要押金的正当行为喂了一颗软钉子。理论上，这个钱相当于台方先给美方一笔军购的定金啊，防止台方去所谓的反悔。但现在是美方自己拖延，那么台方就讲，你既然拖延了，能不能先把定金退给我？那么美方又找出各种所谓的技术性的借口，实际上美方就是以此作为台方的一个要挟，也就是说，逼迫着台方在对美军购的这条道路上不能走回头路，不能反悔。台审计部门近日还警示，今年财政资金缺口近5000亿元新台币，未来5年也都将入不敷出。赖清德上任不久，已可预见，在他任期内，财政收支都将入不敷出。雪上加霜的是，7月29号，在台行政部门负责人卓荣泰听取2025年度台当局总预算报告案后，有知情人士透露，明年总体额度预计将高达6300亿元新台币，约合1393亿元人民币，较今年增幅约为5%，再度刷新历史纪录。实际上，台军方面近期也在为索要更多军费制造舆论，称明年适逢军事投资付款高峰期，预算需求一定会比今年高。值得一提的是，就在1个月前，美国前总统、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特朗普曾公开点名台湾地区，要求台当局向美方支付保护费，以换取所谓军事保护。当时有岛内分析人士指出，特朗普此番言论就是要求赖清德当局增加防务预算。针对特朗普的这番言论，向来紧抱美国大腿的民进党装聋作哑，赖清德办公室默不作声。台行政机构负责人卓荣泰则嘴硬称，美台关系近几年来非常坚定，并宣称台湾愿意付出更多责任。对此，中国国民党籍民代赖世宝怒呛卓荣泰是怂包。台湾《中国时报》评论指出，特朗普在其美国总统任内多次对台军售，民进党当局简直是要什么给什么，不要的也硬塞，但购买的武器交货全部严当。李国鼎科技发展基金会董事长王博元7月31号在台湾联合报专门称，台湾应该思考的是如何避战，降低台海危机，维持两岸和平。台方不应该刻意挑衅对岸的红线，升高危险后再寻求美国的支持，任其予取予求。